时间已做了选择，什么人叫做朋友？偶尔碰头，心情却能一点就通，因为我们曾有过很像类似的生活，太多感受，却非三言两语的形容。可能有时我们顾虑太多决定需要我们去选择，担心会犯错，难免会受挫。幸好一路上有你陪我，与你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，至今我仍深深感动。好友如同一扇窗，能让视野不同。与你分享的快乐胜过独自拥有，至今我仍深深感动。好友如同一扇门，让世界开阔。